欢迎收看啾咪频道。我觉得我应该可以冠得上 Watsons 女王的这个称号，为什么呢？因为我又在 Watsons 挖宝了。然后呢，挖到什么呢？就是挖到我手上的这一个女人的圣品——火山泥。要来跟你们说一下，这个手上的这产品到底有什么来头呢？它的牌子名字叫做 Wildfins。然后呢，它是来自纽西兰的一个品牌。这个火山泥叫做 Rotoraman，是这样念吗？它是位于南半球的纽西兰北岛，Rotorua 是他们那边非常有名的一个观光城市。那他们到底那边什么出名呢？最出名的就是他们的 Thermal Mud，也就是温泉火山泥。所以那一边呢，就是女人 SPA，还有温泉，还有这个美肤泥浆浴的天地。很多女生都知道，做面膜一定要做火山泥。那火山泥到底它有什么功效呢？火山泥它就是有这个天然的吸附力，吸出你毛孔里面的脏东西，然后它可以活化，它可以就是净白，然后它可以紧致你的肌肤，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多元功效的一个天然的原料，而且还可以去角质，然后通畅你的毛孔。做完火山泥之后呢，它最大最大的好处就是让你的毛孔可以很顺畅的呼吸。那皮肤质感大部分的影响都是来自于你脸部的清洁度。那平常像我保养的时候呢，我大概一个星期里面都会用1到2次的泥面膜来做这个深层洁净的动作。那这些产品呢，都是由火山泥作为主成分，然后呢，每一个产品它都有其他的主成分调配而成。从最基本的开始就是洗脸霜，这个洗脸霜它的好处就是感觉不干涩，然后它的泡沫其实不多。接下来第二步骤就是去除老废角质，这个就是里面含有葡萄柚还有这个金盏花成分的这个磨砂。那里面呢，我上网查过，就是有浮石还有树性果的这个颗粒。那做完这个磨砂过后呢，就是很明显这个脸部呢就是有白一个 tone 这样子。这个时候呢就要触动这个大咖，就是这个火山泥面膜啦。这个火山泥的成分跟蜂蜜的结合呢，主要是可以达到深层清洁，同时又带来修复的这个效果。它里面呢是有非常丰富的抗菌和抗氧的成分。做完面膜之后，可以感觉到脸部是恢复光泽，而且气色还是带有红润感的。非常棒的效果就是可以提升皮肤的这个保护力。你脸儿啦，感觉很舒畅的毛孔，非常舒畅，非常舒畅，就是好像可以呼吸这样子。OK，清除了毛孔之后要做什么呢？就是做最后一个步骤，这个也是一个火山泥的面膜，可是它质地不一样。这个火山泥面膜呢，它的质地就是真的是泥状的面膜，但是这个面膜呢，它里面的确是有火山泥的成分，可是它是配合了这个芦荟还有这个黄瓜的萃取，是综合了芦荟的这个舒缓保湿的功效，同时黄瓜呢又可以改善你的肌肤纹路，然后它的感觉，它的质地是这样子黏黏稠稠的，然后涂上去之后呢，它最大最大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整面这样子把你的这个面膜撕拉下来，所以你可以在撕拉过后呢，你可以看到上面呢就是有你的一些脏脏，就是留下来在毛孔里面的这些脏脏的东西。那我之前呢，就是有在网络上做了一下功课，那我发现呢，它的火山泥系列在火山泥界是数一数二的。OK，所以如果你们喜欢 Wildfins 的这个 Rotoraman 的这一系列的产品的话，还是一样可以在 Watsons 买得到哦。喜欢我的分享的话，记得按个 like，然后呢，记得要 follow 我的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还有如果我有 YouTube 的话，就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啦。最后还要记得留意我的 live。OK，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下次见，拜拜。